中信兄弟人气球星彭振敏支持公益不遗余力，休兵期间现身集团大楼担任面包店一日店长。除了大批死忠粉丝排队等候，许多在旁边美食街用餐的民众也被恰恰的魅力吸引过来。身为一日店长，当然要尽责。恰恰二话不说，戴起手套做三明治，而且这动作相当熟练，看起来平常在家有偷练吼。偶尔会做一些心血来潮，会做一些东西，然后吃一点。那我觉得做菜也蛮有艺术，蛮有感觉，所以我蛮喜欢做菜的一个感觉。但一定要有时间呐，对啊。恰恰特制三明治选用全麦面包，加上 cheese 跟新鲜蔬菜，健康又营养，让现场粉丝们吃了都赞不绝口。而且不止动手做，就连该怎么分辨食材的好坏，恰恰也是一把照。因为现在食安问题实在是太严重，所以像这种老面包的一个方式制作过程，我觉得很适合推荐大家来吃的。对，活动虽然只进行短短30分钟，但过程中彭振敏展现超高亲和力，不管握手、签名、拍照，通通来者不拒。希望用实际行动号召球迷一起做公益，把爱心散播给需要帮助的人。YTV 新闻采访报道。